杨林历代赵氏家谱由赵明雄先生协助介绍。2012-0108来自福建漳州，祖先是北宋开国皇帝赵匡胤及其弟赵光义，各是宋太祖、宋太宗。台湾台南盐水欢雅有赵氏宗亲大家族。杨林历代赵氏家谱由赵明雄先生协助介绍。2012-0108来自福建漳州，祖先是北宋开国皇帝赵匡胤及其弟赵光义，各是宋太祖、宋太宗。台湾台南盐水欢雅有赵氏宗亲大家族。